嗨，等一下，我放个 BGM。晚上好。开个灯。哎呦呦，对不起，关灯。这个灯光会不会亮点？晚上好。嗨，小，我头发，前面外面下雨了，头发都塌了。晚上好。没有，就是外面下雨了。你们这辈子有被雨淋过吗？哇，这个滤镜咋回事？一下一下。晚上好。稍微有点卡住。我在 my home。谢谢寿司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。对，把滤镜调整了一下。你为什么总感觉我的头秃秃的？谢谢蓝波的一个玫瑰花，祝你变大波。谢谢黄鲤鱼的玫瑰花，祝你变成一个小锦鲤。真的假的？因为我可能是我拿 pad 开的，就会比较模糊。谢谢原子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在呀在呀，我都在的哦。晚上好。谢奶油小方的一个梅花，祝你不会倒霉。对，因为我是个礼物。为什么？谢谢皮川的一个金吊坠，祝你越来越吊。谢谢李琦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会打理自己。怎么感觉有根头发在我的眼睛上？谢谢我深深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越来越虎。谢谢阿哈的十个红包，祝你十全十。谢谢炒鸡月亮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。别说了，说句实话，其实我也很想放假了。这个世界上有谁他到底会喜欢上班呢？应该不会有人喜欢上班吧。但是这个请假得扣工资。就是说。那这个人他偶尔想要这个小小的，就是是可以理解的。给自己整一个枕头。对，因为他们生病，我们都有病号很多。这个眼影是那个李焕英同款。晚上好，谢谢温初炫的两个虎娃娃，祝你两全其美。好。对对对，牛郎。对，我每次我经常就是下就是公演下台的时候，我就看到有人在那边就是跳舞，跳到就是也是跳完了以后就冲下来干呕我或怎么样，就是因为太哎，可能终极任务也确实很累吧。谢谢Sunny 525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对，谢谢奶油想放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。真假的？
谢谢 Sun Rose 的一个红包，祝你永远，谢谢假面告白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多生娃，谢谢 Sunny 娃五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。谢谢城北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，谢阿莹的红包，祝你打牌都赢。我刚刚在外面打完剧本杀，然后吃了一个夜宵以后回家了。说句实话，我今天剧本杀是阵营本，我一个人独赢，哎，我骗过了所有人。谢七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忘了是什么本，反正要分三方阵营，然后我假模假样加入了一个阵营，其实我选择了自己独赢的一条路线。谢谢 Cycle 的三个荧光棒，祝你不做小三，因为我好久没谢礼物了。谢谢亚盖龙的一个金吊坠，祝你多戴金项链，因为我正拿 pad 开。谢谢修枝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。谢谢三叉的一个红包，祝你的生活不会被打岔。破碎感啊、哦，真的假的？我的身上也会有破碎感这种词，感觉这个词非常的遥远啊。对，还没更新。谢谢卡宝卡尔的一个啊，等一下，一个啥呀？谢谢卡宝卡尔，祝你不会被卡。谢谢鸭盖龙，祝你多生多下龙蛋。谢谢谢谢嬉笑嘻嘻的三个梅花，祝你三阳开泰。谢，哎，完了完了，哎，别刷别刷，别人根本没看见。等一下，没看见，等一下，漏了。谢谢小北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多生娃娃。谢谢阿哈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吧。谢谢阿哈的荧光棒，祝你越吧。谢谢阿哈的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。谢谢路过路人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。等一下，有两条没注到。那谢谢刚有个人送了三个梅花啊。等一下，先别，你们送。谢谢无尽不氧化的一个，准备先金吊坠。谢谢谢谢黄鲤鱼，谢谢阿哈，谢谢假面。那你们送也送点，咱们就是说是那种可以送一个，就是除了一个荧光棒以外的东西嘛。谢谢噗噗呱呱的一个玫瑰花，祝你越来越哦。谢谢袁一奇奇的一个锦鲤，谢谢你，祝这个袁一奇他这个明年蝉联第一，然后立刻升堂啊、哦！今年立刻升堂，我们就再也见就是剧场就见不到他，祝他立刻升堂。哦不对，要再蝉联，那祝他明年升堂，祝他明年升堂。真的假的？哦，谢谢鸭盖龙的一个夜蝶，祝你变成两只蝴蝶，缠缠绵绵翩翩飞。对啊，升堂了不就见不到？谢谢鸳鸯才不吃宵夜的一个虎娃娃，哎，祝你这个夜夜笙不笙箫，要夜夜笙歌。我现在多高？不高吧，我也就167左右。嗨，谢谢滚筒洗衣机的一个梅花，哎，祝你有钱花有命花。谢谢青海里皮盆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。谢谢风吹云的一个夜蝶，祝你越夜越美丽。谢谢卡菲乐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。还没呢，自己在上海。谢谢 Vist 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。怎么会？我怎么可能没有废弃软膏？我看废弃软膏，我得这样看呢。懂，谢，对对对，谢谢千海皮盆的几个荧光棒，祝你棒的要死哦。谢谢袁琪琪的拜年，给你唱首拜年歌，恭喜你发财，恭喜你精彩，不好的请走开，最好的请过来，礼多人不怪。谢摸鱼的一个梅花，哎，祝你有钱花。谢谢摸鱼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。谢谢鸭盖龙的一个夜蝶，哎，祝你，你是风，你是火，你是至王的恶魔，让我做眼微蝶，拥抱最后的美梦。谢谢最远连线的一个玫瑰花，祝你有钱花。谢谢 Lu， DWIG 的这个金吊坠，祝你越来越吊。谢谢快乐打工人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棒。谢谢浪仔年度报告的
手推轩哥哥的一个玫瑰花，祝你轩轩把钱把鸡腿都炫我直播间，写风之云的一个夜蝶啊，祝你悄悄的今夜相遇这里，接下来做什么事情？谢谢小福星夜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哎，对对对，还可以还可以，都是练出来的。毕竟这个是我这个赖以生存的技能，没有办法。谢谢小拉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拉。哎，对对对，没有错没有错。谢谢娇恩的虎娃娃，祝你就是生的孩子属虎啊。谢谢滚动洗衣机的一个金吊坠，然后祝你这个衣服都洗得干干净净的，不会染色啊。谢谢 EK 的一个红包，哎，祝你不会被人 KO。 谢谢狮子懒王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宝。现在不能用这个 KTV 功能，因为我的 pad 没有更新。谢谢探王子的梅花，哎，祝你这个祝你这个就是梅兰竹菊嘛，这个中国四君子，哎，祝你这个就君子之要淡如水，那祝你像水一样很滋润。谢谢加油站打工加油工的红包，哎，祝李江越来越红。谢谢赵通废铁的一个金吊坠，哎，祝你变成最铁的 T。 然后谢谢轩轩哥哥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方天暗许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棒。谢谢小猫幸福的金吊坠，哎，祝你不会下坠。谢谢娇恩的一个金吊坠，祝 Team N2 越来越好。哎，谢谢阿莹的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阿波斯德佛哥嘛，就是阿就是 A， 就是祝你越来越 A。 谢谢阿啾的20个荧光棒，祝你早日把别人头发揪光。谢谢娇恩一Jenny EST 的一个红包，那就是6月1的吧，那祝你儿童节快乐。对对对，谢师傅平静人的那个红包，祝你早日取到真经。谢谢茶叶蛋的一个金吊坠，哎，祝你每天下蛋。谢谢窝窝的红包，祝你这个每天啃窝窝头。谢谢装星星的盒子的虎娃娃，哎，祝你不会被装进小盒子里。谢谢这个轩轩哥哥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哎，对对对，还可以还可以。谢谢最近连线的一个红包，祝你好。哦，谢谢亚根的皇冠，谢谢你，小杯带上，小杯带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然后呢，小杯给你唱一首歌吧，唱一首，唱一首，怎么唱情歌？笑着唱完，也许就好了。至少我记得那些快乐的。怎么唱情歌？笑着唱完，也许就好了。至少我记得那些美好的。好，咱们就是美好的点点滴滴，我们都会记得。谢谢你，榜一大哥。谢谢阿啾的两个虎娃娃，祝你两全其美啊。谢谢绿茶的小同道的一个就是虎娃娃，祝你不要同道，祝你有道词点啊。谢谢一碗绿粥汤的一个金吊坠，祝你眼睛变成绿豆眼。谢谢饭甜饭布丁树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树立榜样。谢谢小拉的巧克力，祝你不会拉稀。谢谢正直少年黄鲤鱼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黄。谢谢丢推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吧。谢谢早起的金吊坠，哎，祝你每天都5点起。谢谢牛肉干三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不做小三。谢谢最远联系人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冰墩墩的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拉粑粑的时候脚不会被蹲嘛。谢谢西西要西西的红包，祝你每天笑嘻。谢谢小猫要幸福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这个每天发福。谢谢小汽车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温什么的那个6个那个，那祝你像温太一样医术很好。谢谢美羊羊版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这个越来越洋气。谢谢蛋王蛋王酥没送，哎，等一下，谢谢一碗绿豆粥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等一下，有些漏了，有些漏了。谢谢排骨汤，排骨汤。然后呢，希望你变成这个井川里一样的排骨汤。谢谢不敲退糖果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这个祝你肚子不会鼓出。谢谢布朗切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这个就是不朗朗开朗开朗。谢谢6月1的梅花，祝你这个有钱花。哎，刚刚送了个什么呀？等一下，谢谢今天喝气泡水的虎娃娃，哎，祝你这个，就是脸上不长泡。
哎，对啊，虎虎生风，谁送的？谁送的？谁送的虎虎生风？谢窝窝的金吊坠，哎，祝你这个不肯窝头。谢谢听慢歌的一个，金吊坠，祝你伤心的人不听慢歌。谢金捣碎的金吊坠，祝你祝你这个多多吃那个啊。谢劳模殿殿下，劳模殿下，谢谢你殿下啊。那殿下就女王殿下，我们的劳模女王殿下，我们都知道她为什么是劳模殿下，为什么要取这个名字呢？因为她是女王殿下。那她为什么是女王殿下，叫劳模殿下？因为她留了一个狼尾头。那为什么她是一个女的，她就是要留狼尾头呢？因为她是个铁梯殿下，所以就祝你越来越铁。谢方向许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那个要一个贴贴的巧克力，祝你这个每天把墙贴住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刚还是不是还有几个没说？谢谢广良路啊，祝你有路走，路不要走窄了。谢谢 ECO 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小拉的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猫要幸福的一个玫瑰花，祝你这个越来越耀啊。然后谢谢那个要强的要，谢谢一碗绿豆粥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棒。谢谢一个丸子的荧光棒，祝你越棒。谢谢优欧雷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棒。谢谢小小菜的一个红包，祝你打游戏越来越菜。哎，谢谢皮皮圈那个虎娃娃，祝你这个皮呢代表皮鞭，那就祝你早日找到用皮鞭鞭打你的人。谢谢9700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 B612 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驼背仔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负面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吧。谢谢 EK20200524 的一个虎娃娃，那0524是一个很好的日子。这位朋友今年大概才1岁半左右，那就祝你早日长到2岁啊。谢谢牙乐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吧。谢谢劳模殿下的一个锦鲤，然后锦鲤呢，众所周知，我们锦鲤是我们杨超越，哎，那就祝我们杨超越越来越火，然后那个祝他早日加入我们 SH48， 然后成我们这个 SH48 里那个成为我们的总选冠军。谢五条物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。谢洛白的四个荧光棒，祝你四喜丸子。有点累，有点累。可能有些漏了，那个有点看不过来。谢Joey N 的一个梅花呢 ，Joey 是我们那个 Led Baby 的成员对吧？那就祝他也加入我们 SH48 啊，然后加入我们 Team H2， 加入银河战舰。谢赤井的一个赤秀的一个红包，然后祝你每天刺绣，然后谢你的网上邻居的一个50，哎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你的网上邻居，那就小贝也是你的网上邻居，我们是口袋邻居，那祝你早日进我们 SH48， 这样可以做小贝真正的邻居。谢谢那个蜜桃家三颗雪饼的一个红包，然后呢祝你那个祝小包那个明年竞选吧。哎，谢谢你，你不学习你磕的 CP 都会 B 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哎，有点小累。谢谢冬瓜学院大师兄的一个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越来越瓜。谢谢小猫要幸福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每天抱着小猫睡觉。谢谢我打工赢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早起的两个虎娃娃，哎，对，就是早起了才会有时间找女朋友，就会有娃娃。谢谢没有脑子的花瓶的一个巧克力，那没有脑子花瓶，那不就冯家嘛？那你早日变成冯家。谢谢嘟嘟的一个红包，祝你嘴巴嘟嘟。谢谢 ECO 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那个就 C 马凯瑞，祝你每天凯瑞。谢谢孙亚的一个虎虎生风，哎，就你看这个老虎很可爱，就是它都飘起来了，你看它给它的关键部位打了嘛，那就希望你也一样跟这个小老虎一样保护你的隐私，然后不会被人看到你的小肚子。谢谢一碗绿豆粥的五个荧光棒，祝你五福临门。谢谢云深如梦的一个金吊坠，哎，祝你每天做个美梦，累累的。谢谢洒水车的一个生日礼物，哎，祝你就是洒水车升级成垃圾车。谢谢在北京自闭的一个虎娃娃，哎，祝你在这个北京参加冬奥会。谢谢今天喝气泡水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吧。谢谢小猫幸福的六个荧光棒，祝你66大顺。谢谢送的一个巧克力，哎，祝你就是等你百年了以后每日被人歌颂。谢谢小杨同学的一个红包，哎，祝你眼线飞扬。谢谢好利友的一个红包，祝你那个有很多好朋友。谢谢最远连线的一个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就是祝你不要异地恋了好吧。谢谢拒绝 KY 的两个金吊坠，哎，祝你就是
祝你跟你女朋友分手了，不会被人 KY。祝你谢谢布丁在哪里的八个荧光棒，然后祝你八仙过海各显神通。谢谢随机小小事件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吧。谢谢0321的姐姐的一个虎娃娃，那就祝你就是女朋友都比你大，都是姐姐。谢谢好六的一个梅花，祝你不会倒霉。谢谢嗯的一个娃娃，嗯嘛就是 N 兔的意思，那祝 Team N 兔那个明年全员进圈。谢谢 N 次婉拒许佳琪的五个荧光棒，祝你早日醒过来。谢谢煤炭的战斗机的一个秋天的奶茶，祝你秋意盎然。谢谢元气爱人的一个金吊坠，祝你早日治好你的疾病。然后谢谢谢谢今日喝气泡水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洒水车的，谢谢洒水车，祝你做一个娇羞的新车。谢谢行野的红包，哎，祝你干一行行一行样样行。谢谢牙乐的荧光棒，祝你越棒。谢谢冉唱个好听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。谢谢元奇爱人的一个梅花，祝你就是给元奇花钱，给小杯花点钱。谢谢恩恩的一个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越来越红火。哎，等一下，谢无限的五个荧光棒，祝你这个无限嘛就是八，祝我们八班越来越好。谢洒水车的秋天的奶茶，祝你的奶茶不掺水。哎，谢谢，等一下，慢点，这个谢谢这个元一奇奇的六个荧光棒，祝你这个六六大顺。然后呢，祝你有这个小马奇。谢谢今天喝气泡水的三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水润。谢谢卑微小王的一个金吊坠，祝你这个变大，不要太小了。谢谢我女朋友你没有的两个梅花，那就祝你有两个女朋友吧。谢谢簸箕亲一口的一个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随便亲谁都可以，都不会被报警。谢谢好利友的一个红包，祝你利越来越亮丽。谢谢芋坨小憨憨的一个红包，祝你就是辣粑粑都很通顺，一坨坨的很干净。谢谢行野的五个荧光棒，祝你这个也行孙，那孙子兵法，祝你孙子兵法。谢谢齐斯，哎，等一下，慢点。谢谢冉冉唱歌好好听的五个虎娃娃，祝冉冉早日出搜了啊。谢谢 H 队是你老婆的四个荧光棒，祝你这个早日因为重婚罪被抓进去。谢谢萨库利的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不会哭泣。谢谢古月牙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没脑子的花瓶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好吃芒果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。谢谢随机小小事件的一个红包，哎，祝你这个小草嘛，那就是那大家都知道这个小草嘛，那祝你跟王小佳腿一样长。谢谢小猫幸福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棒。谢谢加哥来的荧光棒，祝你越棒。谢谢小猫幸福的又个荧光棒，祝你。谢谢九九四好利友的虎娃娃，祝你这个好嘛，就是子女子，祝你这个子女双全啊，双全。谢谢蜜桃三颗星雪饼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生个三胞胎好。谢谢一坨小憨憨的五个红包，祝你的小憨憨可以做成五盘菜。谢谢淋雨晾衣杆的一个金吊坠，哎，祝你这个淋雨的时候跑得可以越来越快。谢谢小猫要幸福的五个荧光棒，祝你要幸福嘛，那就是祝你长命百岁就可以很幸福。谢谢六 baby u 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就是拥有很多个 baby。 谢谢来自 B612 的三个巧克力，祝这个 B612 这款相机它就是使用的人越来越多。没有，就是你确实有点不认字哦。谢谢烫手的小板砖的虎虎生风，然后你看这个老虎它长得就是又老又小的，那就祝你这个拥有老人一般的思想，但是拥有小人就是小朋友一般的身体。然后呢，希望你们就是希望你哪里都是很好的。谢谢元气爱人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火。谢谢这个吉 K 勾 V W 叉叉，然后祝你这个生活不会被打叉。哎，谢谢小，哎，谢谢一坨小憨憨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
祝你就是一坨一坨的很干净，谢富明言名富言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棒，谢恩恩的梅花，祝你就是没事不要乱然后谢谢卑微小王的虎娃娃，祝你变成最可爱的小王吧，谢谢云深如梦的虎娃娃，祝你这个就是越来越深入的了解小卑，谢谢齐颂的一个虎娃娃，那爱吃蒸蛋就是正丹妮对不对，那就祝我们正丹妮明年神奇啊，谢谢女美骂准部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这个学好中国话，哎对，谢谢 TT 的那个玩偶的什么呀，就是虎娃娃，然后祝你这个变成 TT 的娃娃，稍微歇一会儿啊，谢谢滚筒洗衣机的虎娃娃，祝滚筒洗头机的虎娃娃，祝你的那个头就是祝你不会下头，谢谢 K 的虎娃娃，祝你这个不会被人 K， 谢谢对院花式发誓的两个虎娃娃，然后祝你这个月亮发誓嘛，那你就是美少女战士，那就祝你成为那个水冰月。对，稍微休息一会儿，有点累，谢谢呀，微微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，谢谢元气爱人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虎虎生威，谢谢刚刚漏了什么来着，好看不到，好那就先歇一回回，哦谢谢你有女朋友我没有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这个祝你的女朋友都进团，这样你也没有女朋友了，对，谢谢旺仔小馒头的一个红包，祝你的头越来越小。谢谢吉眼家推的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。谢谢 B611 的一个秋天的奶茶，祝你天天向上。谢谢对联发誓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火。没有吧？谢谢虎虎生风。好，然后呢祝你这个虎年大吉，祝你虎头虎脑，然后祝你这个虎头蛇尾，就说明你有蛇要曼妙身材，对，谢谢 UZI 的一个舞狮， U 的话呢代表你， Z 的话呢代表 Z 队，I 的话呢代表爱，就是说你爱 Z 队，那就祝我们那个Z 队每天都活得很好很开心，然后每个人都学会舞狮的技能，谢谢靓仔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每天那个产仔，然后谢谢雨婷的虎娃娃，祝你羽毛越来越厚，哎谢谢半糖多冰的虎娃娃，祝你这个像糖一样冰糖一样甜甜的，谢谢不准骂美女的虎娃娃，祝你这个祝你不会变成普信女，谢谢蜜桃夹三颗雪饼的舞狮，祝你就是变成夹字音，谢谢女美骂准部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每天织布，谢谢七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就是进神七，谢花瓶的一个金吊坠，祝你很平，谢谢是个小萝卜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越来越小，谢谢对月亮发誓的虎娃娃，祝你就是变成湿发，谢谢第一次看月亮的梅花，谢谢祝你的梅花越来越明亮，谢谢小心要开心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充满力量，对谢谢珍宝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把我视若珍宝，谢谢一坨小憨憨的一个锦鲤，然后祝你这个越来越紧致，我说你的皮肤越来越紧致，然后也越来越理智，那智呢也代表这个智力，就祝你越来越聪明，对谢谢假面告白的一个红包，祝你越来越红火，谢谢对象发誓的十个巧克力十个荧光棒，祝你十全十美，对咱们就是说稍微的有点累，谢谢你有女朋友我没有的六个梅花，祝你没有烦恼样样开心，哦谢谢烫手小板砖的一个舞狮，祝你祝你就是祝你的这个
烫嘛，就是炙手可热的意思。然后手，祝你的手很长，成为就手最长的拉拉。然后德的话是有道德，小的话呢，祝你的头围越来越小。板的话，祝你的身材越来越板。砖的话，祝你赚的越来越多。呜呼！哎，累累的。谢谢城北的一个荧光棒，祝你越来越诚实。谢谢袁琪琪的胡娃娃，祝你这个作揖作揖。谢谢陈的一个金吊坠，祝你每天看清晨。谢谢六 baby you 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应有尽有。谢元气爱人的巧克力，祝你不会爱错人。谢谢七的一个红包，祝你多吃包子。谢一哭的六个虎娃娃，祝你六六大顺，不会哭泣。谢对象发誓的一个生日礼物，祝你言之有物。谢小白菜的虎娃娃，祝你就是打游戏很菜。谢没脑子的花瓶的巧克力，祝你多生儿子。谢简家推的巧克力，祝你这个就是看一眼就能加推，不用看企业啊。怎么可能是眼屎呢？真的是，真会说话。哪有眼屎？这个明明是我的亮晶晶，无语死。谢谢无情磕 CP 的一个红包，祝你每天放屁。谢谢，小豆子的虎娃娃，祝你这个祝你的以后都不会长痘痘。哪有不像，对，人家稍微累了一回回。哎，谢谢空翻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不会翻车。不要叠字字。谢布朗切的两个巧克力，祝你两全其美。谢什么是冠军的一个金吊坠，祝小杯当冠军。好，这个是一个很可爱的衣服，就是把自己当成礼物的衣服。我在忙着卸礼物。谢谢元气爱人的巧克力，祝你不会失去爱人的能力。对对对，纯欲天花板。谢阿啾的两个虎娃娃，祝你这个就是不会打喷嚏。谢吞素调配师的一个梅花，祝你不会倒霉。谢炸猪头肉的一个虎娃娃，祝你变成猪头。谢蓝色胖胖鸟的一个巧克力，祝你祝你的小鸟越飞越高。那是因为可能是角度找的好。谢剑家推的一个巧克力，中秋买。说实话，我觉得我化妆越来越辣了，你没有看到我今天的眼线画成了这样，眼线都画长了。咱就说是一个真哦，就不怎么样画了。人家就是稍微有点累。对对对，休息一回回，不然嗓子会哑掉。但是不影响大家给我送礼物啊，我知道这大家的热情根本抵挡不住啊。啊，难道你们就是送礼物就为了看我卸礼物吗？不可能的呀，对吧？虽然我可能现在先休息一会没有卸，但是我觉得根本阻挡不了大家送礼物的步伐吧，对吧？对吧？对吧？是吧？是这样吧？是吧？哎，对对对，没有错。啊、不行了，嗓子开始微哑，微哑啊，微哑啊，微哑被禁了，嗓子开始那个李佳琦，李佳琦。
没有瞪你们。是的，是的。那是什么？可是我们那个 VI 镜头不一定每场都有，没有呢。你们想看我们年后第一场 MC 讲什么呢？不过我们都是抽签的，我这次 MC 抽到了 MC 四，我好久没在 MC 四讲。我盲猜这次的 MC1， 今年过年有什么有趣的事情？大家过年时的习俗是什么？啊，然后十三号的 MC 是情人节快到了，聊一聊就是这个情人节有什么习俗？啊，对。我盲猜一下，盲猜一下。但每次 MC 都是这样的，像命题作文一样。聊聊春节时经历的有趣的事情。哎，聊聊这个，对春节的期盼。哎，年后的开场的第一场公演，对未来有什么感想 ？SUZI 的一个拜年，给你唱首啊。恭喜你发财，恭喜你精彩，不好的请走开，最好的请过来，礼多人不怪。我的拿手的粤语歌曲。好的好的，对 MC1 话题都是 staff 上的。那你再送我个给你也唱一下，这是平板播的。哦，对，聊聊元宵节有什么？元宵节快到了，大家元宵节时都会吃什么呢？你们有讲过这种吗？端午节到了，大家端午节都会吃什么呢？对，就官方的回答了一些废话，废话。啊，是是是，我会一些 rap， 会。浅会一些，因为 Ash 队会 rap 的人很多，我就是浅学了一些。哎，于木染，哦，谢谢汤总小板砖的一个锦鲤。你要听歌啊？啊，我给你唱一首，给你唱一首，别指望我谅解，别指望我月亮，爱不是。月亮谁？哦，唱首 rap 啊，哦，那换一首，换一首，唱点喜庆一点的啊，唱点喜庆一点。让我们祝福你新年快乐，这一刻是多么美妙难得。全新的世界，呜，天高海阔，呜，再见昨天所有的难得。随着新的世界 ，Happy Wonder World。现在还不能点歌哦，他这首歌他的精髓就像那个周杰伦的歌一样，你一定要有个呜。你看周杰伦的歌也经常有呜啊，就比如说是告白气球，
在那河畔左岸的咖啡，而手捧一杯你的玫瑰，留下唇印的嘴。呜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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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写错谁？对吧？就是反正就呜就对了。在花店玫瑰名字写错谁，留下唇印的嘴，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要太贵，只要香榭的浪漫。呜留下等等等等，反正就你要呜，对对对。对对，原唱周杰伦，原告周杰伦。哦，这样子啊，我觉得我唱的也还行啊。但是如果让周杰伦能听我唱歌呢，这件事我也能拿出去吹一年。哎，谢谢这个零五年的六六个荧光棒，祝我们六六明年也明年优绩啊。唉，是的呀。周杰伦在带孩子，他带谁的孩子？他有孩子了。不造谣不传谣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昆仑什么时候生的我都不知道。啊，昆仑。哎，都不是，你们有个弹幕说是昆仑把我带过去了。无语死。吓得我都卡了，无语。对不起。周杰伦对不起。昆凌对不起。哦，谢谢冬瓜学院大师兄的一个舞狮啊，给你带来一首。给你带来一首。世上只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像个宝，没妈的孩子像根草。为什么突然想唱这首歌呢？是因为我今天在抖音看到了一个真心话大冒险的惩罚，他说让你给你爸爸打电话唱一首世上只有妈妈好。我笑死了，我已经记下了这个惩罚，我就打算什么时候使用它。手机还没修好，所以我现在在拿平板直播。哦，谢谢这个萧寒的一个锦鲤，那给你唱一首，唱一首，嗯，唱一首，唱一首。哦，天都亮了，灯都没来过，没来过，天都暗了，什么没走过，没走过，哦，天都黑了，我不知道，对，没来过，没来过，哦，天都黑了，你都没来过，没来坐。当时很怕老师叫我滚出去。哎，你说我当时学终极任务的时候怎么这首歌没出呢？我这样就可以每天对着马老师唱，当时很怕老师叫我滚出去。当时马老师就是让我滚出去，他让我去小圆台跳舞，他就是说我不应该站在大家的队形中间影响大家。然后我就觉得自己是个小菜棋，我就站在小圆台上。
他后来就是他们就是想让我回去的时候，我还不想回去，因为我怕就是我觉得就是一个人也挺好。对，就是 solo。 哎呀，都快一点半了，现在是个一二三的一个时间，大家看嘛，1:23，一二三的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时间，它很顺，它是一串它是一串质数，对，因为我就是感觉差不多要下播了，凑个整，哦，真的吗？啊，你是要给我凑整？你让我凑整是想给小杯凑整吗？好呀，小杯还差9800，9856个鸡腿就凑到整啦。快，小杯还差9856个鸡腿就凑到整啦。真的有哎，谢谢鸭给龙的一个皇冠，谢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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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给你唱一首，给你唱一首我的拿手好歌《南海姑娘》。嗯，啊啊，算了，给你唱首《澎湖湾》吧。哦，新的两个皇冠，真的凑着。我给你唱首正儿八经的，唱一首好吧？我给你唱一首《澎湖湾》。澎湖湾，澎湖湾，外婆的澎湖湾，有我许多的童年梦想，海浪沙滩，海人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，呜。然后对，然后因为你给的是10000鸡腿，不是9000鸡腿，你就是让我现在又差9000多鸡腿才能凑到整，怎么办啦？当时很怕老师叫我滚出去。哎，对，冯思佳，我坏事做尽。